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18公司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新北市双溪虎霸潭来落水的人，阁有2个还未找到。花莲北滨公园海边啊，昨嘛一个高中生失踪。今仔国内无新增加本土病例，无人死亡嘛，无境外病例。高铁11月7日开始开放自由座，车头阁有机场嘛开放驾驶。鸿海集团今仔推出3款电动车，预计2年后会当上市，热门的车款唔免200万就会当买得到。新闻开始来看，新北市双溪虎霸潭有来民众互溪水冲走，昨已经找到4个人，拢不幸过往。今仔阁继续找人。新北市长侯友宜强调讲，今仔的天气是比前2日较好，望讲会当赶紧找到人。赶紧精神带团洗书的老师哦，依照过失致死罪20万交保，限制骑家。搜救人员把握相对较好的天气，同款无放弃加强搜救。新北市长侯友宜透早就去指挥中心关心搜救的进度，希望大家把握黄金72点钟内找到生还者。新北双溪虎霸潭有6个人去大水冲走，经过警消全力搜救，已经找到4个罹难者，还佫有姓陈的少女，还佫有姓蔡的查某囡仔失踪。警消是真拼是伫找人。今天的搜索会比前2天状况好一点。所以我们趁整个状况好一点，我们动员了更多的人力跟物力以外，更重要的，我们把昨天搜索的经验更细分，以及把找到了7位，能够更加的扩大。侯友宜还佫去发现失踪者的6号桥等等的所在，视察搜救的情形。搜救人员是无暝无日，用空拍机等等的装备，考虑水流甲水势变化，来来去去，一届搁一届敲吹，无爱放弃任何的机会。只要有阴雨绵绵或是下雨情形的时候，请务必要离开水边哦，因为你们根本不知道说上游我们的集水区下雨是不是下得很大，是不是会有很大的洪水即将要到达。警消加强伫乌阴天甲落雨天去溪边耍水的宣导，都是希望悲剧唔通再发生。这个案件目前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检警除了伫17暗完成详验，侦办的部分，股东之一也就是带队的苏老师，经过检方复审了后，以过失致死罪20万块交保，限制自机。检察官认为有犯罪嫌疑，然后但无羁押的原因跟必要，所以我们交保20万，并限制出局。另外2名股东的部分，昨日也已经密瑞芳分局已经制作完笔录。那检察官如果认为有必要，也会请他们到地检署做说明。检方指出，2个股东经过警方询问了后请回，会另日搁传唤来理清这个责任，嘛会调出活动资料，积极来调查，做接续刑案的侦办。记者综合报道。落水失踪的一对姓刘的兄妹仔，各个遗体昨找到啊！今仔早起嘛传出讲有找到妹妹粉红色的护肤仔甲鞋仔，搁继续的找人。这对兄妹仔是读台北市新湖国小哦。早起校长嘛专工对全校的同学来开讲，安打大家情绪。17礼拜早起，伫虎霸潭步落水第3个去互找到的11岁姓刘的查甫囡仔，是读台北市新湖国小5年啊。18拜一上课的时阵，学校内底气氛是真悲伤，加上伊读2年的小妹，目前是生是死也唔知。早起校长带领全学校的师生，透过视讯，甲这个姓刘的妹妹加油。她目前是2年级的学生，所以其实跟同学已经有1年的相处了。对，所以同学其实也都非常的想念她。对，也希望他能够赶快回家。学校表示，代志发生的第1天甲第2天，校长拢有驶车去虎霸潭关心搜救的状况。这个老师甲家长心情是拢真震动。拜一透早，校长针对全学校启动安心谈话。台北市教育局副局长甲科长嘛针对5年的阿兄因班级做心理辅导。那对于罹难同学的班级，我们也都有个别的入班，然后进行安心的谈话，然后安抚学生的情绪。如果有学生有一些状况反应，例如说他可能会做噩梦，然后或者是会担心，或者是过度恐惧，然后的话，那都可以来寻求辅导室的相关协助。16拜来发生意外迄一天，是这个姓刘的妹妹伊的生日。学校讲，因迄班的同学拢真少念伊。台北市学生辅导咨商中心会去学校评估，若是师生有心理创伤的情形，会个别来辅导。记者综合报道。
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花莲海边的风影是真大。昨下晡3点外，有4个高中生去花莲的北滨公园耍水，结果其中一个姓陈的高中生渡水失踪哦。因为风影上过大，搜救真困难，到达阁还未找到人。救生船伫咧海面上来来回回，岸边也有真侪人伫咧找。礼拜下昼3点外，4位高中生受招去花莲的北滨公园耍水。其中一位姓陈的查甫同学无顺利跋海水的人失踪，其他的人赶紧报警。10个人来，2个人下去哦。那他是怎么了？他是抽筋还是怎么样吗？就根本就只是站在那边，然后水太大就被冲。受东北季风影响，花莲市附近的海峡风景真大，救援人员要落去水的找人有困难多。美仑溪北边出海口海水正落，看袂清楚，影响救援的行动。所以经消息，海陆空拢总动员，希望把握黄金72点整固。落水人就是跟同行有人在这边玩水，那1员不慎落入海中。那其他3员的部分呢，就是立即跟我们报案了。但是报案的时候，他已经下沉了，人员已经下沉，所以在搜索的方面就比较不容易。气象局讲，伫礼拜华东地区沿海阵风有8级到10级，附近的应悬3公尺到4公尺。因为入暗了后，风影愈来愈强，船艇先暂停搜索，但天光才继续找人。划船人员继续用探照灯加手电伫岸边找人，无放弃任何希望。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疫情哦，咱国内今仔无新增加本土病例，嘛无境外病例，嘛无人死亡哦。这嘛是对4月7日以来，让193天以后3种拢是0。另外，从明仔载10月19日开始，陆海空及运输场所嘛要来放任假释。11月7日开始哦，高铁嘛要来开放自由座。咱来听指挥中心第一步上届新的说明。我们本土的病例是0。那境外移入的病例也是0，死亡的病例也是0。哈，那这是从4月8号以来哈，我们再度睽违193天之后，那我们的本土境外移入死亡病例都是0例的。那我们接下来在明天的时候还会陆续的开放，然后 AZ 的疫苗接种第2剂哈，然后莫德纳的也来接种第2剂的部分。好，第一个部分是陆海空场站饮食的开放哈，那我们从明天开始有这个3项的一个开放哈，一个是客运转运站，客运转运站包括国道跟市区的公车客运，从明天开始在候车区可以开放饮食。那另外是海空运的场站部分，明天开始国内的场站就开放饮食。高铁自由座的开放哈，整个会在下个月11月8号开放自由座。那同样在11月8号当天，会把所有的班次从现在899班调回疫情前每周1016班。2018年的台铁普悠玛并车的事故，造成18人死亡，超过200人受伤。宜兰地方法院早起宣判，台铁的司机员尤正中，予以过失致死罪，判刑4年半。另外2个被起诉的台铁人员是判无罪。是判决这个尤姓被告这个司机过失致人于死罪，处有期徒刑4年6个月哈。那至于柳姓被告跟吴姓被告的2位呢？就判决无罪。只是我们是做一个纪念性给小朋友、给家人做警惕，说我们还有一个曾经有一个家人在这里失去生命不幸的遇难。这案件法官认为，司机员尤正中准 ATP 自动防护系统故障所以就把 ATP 这系统关起来，结果火车就以每点钟140公里的速度并车，所以法官认为司机员牵涉到过失致死，是判4年6个月。另外2个台铁人员认定讲甲这意外无什么关系，所以判无罪。再来看高雄的城中城火烧，危险老旧建筑的消防公安问题嘛受到注意哦。内政部长徐国勇早起表示讲，已经要求地方政府在1个月内来整理老旧商办混合的建筑物，全面按哪里管理哦。部长嘛讲，台北市应该有10外栋，因为有人讲成立管理委员会不是万灵丹，
也毋过部长是强调讲，针对消防、公安、公共区域的安全管理这至少是头一步，一定爱做的。高雄城中城的大火带走46条人命，嘛带出牢固建筑物公共安全的问题。早起前往立法院内政委员会进行专题报告的内政部长齐国勇指出，会要求地方政府1个月内清查牢固建筑物，3个月内完成牢固混合用途建筑物的公安甲消防全面稽查。佮指出，这款危险老大楼，湘北也有10多栋。台北市应该有10多栋，新北市也应该是这个数目的左右了。那我想台中也会有。甚至其他的县市，虽然它不是6都，但是其他的县市早发展的这一些城市地区也会有。那这个数量就是我们优先要来处理的。徐国勇进一步表示，为城中城的事件，会当看出台湾都市发展愈早，产生的牢固大楼的问题就愈多。无论是法规方面爱检讨，制度甲管理方面嘛爱有相关的规范。也若要防止悲剧搁再发生，内政部是建议要修正公寓管理条例，要强制这款混合用途的老大楼成立管委会，煞互人质疑无法度解决一切。管理委员会成立当然不是万灵丹，但是它至少是我们在消防、公安、公共区域的安全等等，让它产生强制力的第一步。我举个例子，有人不交管理费，如果你有管理委员会成立的话，你就可以请求法院来强制执行。那未来这些没有成立管理委员会的这个部分呢，我们一边是强制要成立，另一方面也会加以纳入到相关的法则，也希望呢这些管委会所有权人呢不要规避法令的责任。最近这几年，消防署咧推广徛街安全火灾警报器，目前已经有安全到8成，不过宪法保障个人的财产，无法度强制私人的徛街全面安装。所以要安怎加强宣导，让民众有防灾的意识，嘛是真重要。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城中城火灾造成40来人死亡，早起伫立法院有立委就质疑讲，这是因为地方政府无落实大楼的安全检查，才会造成意外。另外，因为这层楼拢是住绿色甲独居的老大人，立委嘛要求相关的部会应该检讨独居老大人安全网的空棚。高雄市城中城大楼顶日发生火灾，造成重大伤亡。有立委质疑，依照建筑物公共安全法，应该每3年检查一摆。因过高雄市府最近一摆安检是10月12日，说因为大楼设置栅栏，都无尽力检查。地方政府无落实安检，是造成这场悲剧的主要原因之一。只要各个道路你把栅栏围起来，然后要检查的这个执行公务员进不去。不只是这个进不去，然后以后你市政府只要贴个公告就算完成。包文，这就是外界以后都这样做就好了。这就是我们这次发现到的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缺失和漏洞。另外，也有立委认为，城中城是住商混合大楼，那三款复杂，住户也大部分拢是弱势的独居长者，其他县市也可能有类似的问题。建议社政单位应该整合资讯，搁列切关怀这寡灾害弱势族群。我们的独居老人是在增加的，灾害避难最弱势的这群人，就列册需关怀的独居老人，这个人数却反而下降。地方现在还是一直对这个独居老人这样有相关的关怀、送餐等等的。那当然对他们的安全也有做一些可以做一些连结那地方政府都积极在做。但市长强调，到今年3月底，全国列册需要关怀的独居老人，拢总有42000多人。另外，也结合医疗系统、消防局、警察局等，办理24点钟老人紧急救援服务。到3月底，已经有8000多名独居老人安置紧急救援系统。内政部也当咧规划设置手机 App， 结合社政等资讯，建构更较完善的独居老人安全网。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连续3天来检查市区34栋无管委会大楼，发现有23栋道生的通道封塌掉的，今仔就开始拆除整理。市长陈其迈嘛呼吁中央应该要赶紧修法，和牢固大楼的管理有相关的法律，通要求改善处罚。换句话说，
有这个烟囱效应的时候，这个就很容易起火燃烧。公务局人员摕铁胶将插壁胶派，准备将壁拆落来，因为这道木造的架帮除了老烧起来，倒架开走廊甲楼梯，影响逃生。高雄这3天基炸34栋30栋以上无管委会的复合式旧大楼，其中23栋逃生通道受到影响，可能有危险。市府准备伫10天内依法强制清除。它施设的一些隔间，换句话说，影响到逃生动线的这个顺畅的，在这一次是主要排除要辅导的项目。城中城大火引出旧大楼无管委会造成的管理问题，市府这几天介入改善，18号安排工作人员要将大楼内底挡着安全梯也是逃生通道的物件，还有熟悉的门全部清除，确保消防的安全。但嘛引发为何拖到即马才做的质疑。郭添贵表示会成立行政调查小组来调查，但伊嘛表示问题根本也是伫咧大楼的管理，呼吁中央赶紧修法。逃生避难的设备啊，或者是消防这个设施等等啊，这些都要有管委会来执行，才能够贯彻落实哈。所以我们一方面也当然希望说，在管委会的部分，未来中央能够强制修法。工作人员无因将地下室的废弃建材清走。高雄透早执行的7栋大楼，有部分已经是半废弃的模样。但伊嘛表示，当地研究以自治条例的方式加强旧大楼的行政管理，嘛会拜托议会支持加速完成修法。记者陈焕武、柯正俊、民交馆高雄报道。桃园市的消防局今仔嘛针对已经起42栋的中立第一商业大楼，一般是叫做灾情大楼，来进行火灾抢救的演练。2楼乌烟冲出来，窗仔门边阁有民众咧发救命。中立火车头边厝龄42年的中立第一商业大楼，也就是一般讲的灾新大楼，因为民众食粉无细意来引起大火，消防人员来到现场了后，佮随做搜救甲灭火，嘛成立大量伤患处理站来做伤检甲分类后送。针对今天的一个演练，我们有出动云梯车针对高层的部分来做人命的抢救跟人员的一个疏散还有火灾的一个抢救。因为今年6月，中华交友大楼10月高雄盐埕区城中城的复合型大楼前后来发生大火，造成人员伤亡真严重。桃园市消防局第2大队特别警伫个灾新大楼来做火灾抢救的演练。强化事故发生的时阵，场所的应变力甲消防人员来到火场的抢救能力，安尼通互火灾的损失降低到上低。常常都会有一些那个流浪汉跑进来嘛，真的很危险啊。那就是希望可以多跟的话，绝对会有顾虑啊，对，但是又没有地方去住了，哎呀，只有这里啊。当然希望能够政府能够出面主导，然后让他赶快都市更新。灾新大楼算是真旧的建筑大楼，伫现场还佫有真侪单位、游艺场、异国餐厅、宾馆、旅馆这些较复杂的所在。大楼店家甲住民对老旧大楼的安全嘛有要疑。嘛，望讲政府会当出面来主导督警，唔通互城中城大火危险的代志搁再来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新竹市长林志坚提出新竹升级议题，引起真侪讨论哦。同款嘛，已经做2届基隆市长林右昌伫接受媒体访问的时阵表示讲，伊主张管市并管废掉地质法地下市人口的门槛哦，互基隆市、新竹市甲嘉义市拢会当合并其他地区来升级。现在所有县市都已经是直辖县市，那这个所谓的直辖市的人口的门槛，其实已经没有意义。比较重要的不是这个门槛，比较重要的是怎么推动县市的平权，解决动审之后历史的遗绪的问题，也有这个责任来解决城乡发展不均衡，还有这个1国2制以及人民权利不相等的这个课题。不管是人口从125万下修到100或者是把这个人口的限制拿掉，又或者是地质法里面这个人口限制的且政治、经济、文化及都会发展有其特殊性的这个且的部分改成或我觉得这都应该要来尊重。
基隆市长林右昌针对800基的政变提出2种的版本哦，一个是基隆甲新北市北海岸，佮有东北角7区来成立北海市，也是大基隆市。另外，基隆14甲台北合并成做大台北市，这嘛是一种选择。林右昌嘛向台北市长郭文德话话哦，讲未来合并以后，嘛是会讲佮出来选市长。再来看疫情期间诈骗案件有明显的增加。台中市统计哦，今年的10月份到9月份，网络交朋友的诈骗有452件，是比去年同期增加将近1倍哦。大部分骗人的拢讲伊家己是国外医师，也是军人哦。警方是呼吁民众别放心哦，是当卡165专线来查证。你甲伊是翁仔某吗？网络认识的交友软体吼，伊是讲倒一个国家的？西利啊，吼。如果是爱情骗子的案例啊，伫台中有一个富人人差一点仔就去哄骗，加在去到银行汇款进前，就去互警察阻挡落来。根据台中市刑警大队的统计，今年1月到9月网络交友诈骗案有452件，比去年同时间增加179件。很常滑手机看到有案件啊，就会觉得台湾的是不是诈骗有点多这样。去邮局还是银行的话，小姐如果大金额的话，她也是会询问你，要小心，他们都会这样子讲。对，而我们自己也会小心翼翼的。虽然民众有提高警觉，不过诈骗案也是一直在增加。台中市刑警大队表示，受到疫情影响，民众踮伫厝内用网络机会是大增加。诈骗集团利用民众假扮外国乱情的心态，因着假做是独身的医生、技术好业人，甚至是美女，伫网络顶头甲人谈恋爱，落尾才甲别人讲有财务困难，要甲你借钱。是有良好的一个职业，例如像医师这一种的，然后接着又会辅助了年轻貌美或者是高俊挺拔的一个大头贴，然后来进行网络的一个交往跟诈骗哦。警方表示，这寡罪犯虽然拢来自台湾，不过因的网络 IP 拢伫国外，被害者若甲钱汇对国外去，就真歹摕倒转来。建议民众若准当到使人怀疑的资讯，一定爱冷静调查、报警察这3大关键，甚至会当卡165反诈骗专线，细字是无是本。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九股无烟汽油起8价，一公升即马是31块，嘛是最近3档来上贵。经济部长王美花是表示讲，主要是因为国际上拢个抢能源，油价才会起哦。有立委是建议讲，咱国内嘛应该建立油价平稳基金来减少冲击。部长是讲哦，会来研究。全球的燃料需求加真济，最近天然气、燃煤的价格对大起，安尼嘛国际油价嘛起起来。中油的汽油甲柴油各起8角到9角，95无烟汽油一公升来到31块，这是这3年来上介悬的。外界咧烦恼讲油价已经连续起3遍，安尼恐惊会带动物价嘛对咧起。是我们一直有一个亚磷最低价，我们也有这个油价稳定的机制，那由政府来跟消费者一起来吸收上涨的这个机制。要来到冬天都要到啊！世界各国拢咧抢这个相关的能源燃料，中油嘛强调讲，国内库存量已经是有够个。库存是多少？后续供应有没有问题？中油公司的库存都比这个多。以汽油来讲，其实是大概有超过100天。不是个有立委烦恼讲，天然气一直起，不过中油为着要配合政府来稳定物价，成本是真恶咧涨势。估计讲，今年天然气部门有可能就会来出现真大的谈退，谈退额有可能超过400亿。是不是继续动涨？我整个省议委员会他也会看整个情势哈，包括成本，包括客观的环境。有立委建议讲，为着避免国际油价的升涨，有可能会比较电价，嘛来建立油价的平稳基金来加做处理。是不是油价也可以设置一个平稳基金？现在油价已经是每个星期在看了哈。那你如果像台电这样半年才看一次，那这2个机制要怎么样去砍败，会是一个我们再思考看看好不好？另外，真爱做大公投。12月18就要开始来公投，立委有咧问讲，假使中油第3天然气接收站的工程，若是讲受到影响，安尼是毋是有备案咧？王美花回应讲，用电会出现欠缺，若讲备案，伊是无讲到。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看外交部长吴钊燮早起伫立法院备询的时阵表示讲，台美的关系即马是发展了真好哦。台美贸易投资计划协定 TIFA 嘛已经针对投资审查在做讨论咯。有国民党的立委是真关心讲，美国敢会甲中国来签署第4公报？吴钊燮是表示哦，美国有讲甲中国无任何新的协议还是公报。外交部长吴钊燮18去立法院外交委员会做业务报告。有立委关心美国甲中国未来敢会签署第4公报。吴钊燮讲，美国已经表示无新的协议或者是第4公报。去向国务院、去跟国安会去询问他们，他们已经跟我们确认，就是说没有新的协议，所以我们台湾跟美国之间的关系只会越来越好。所以在这一方面跟委员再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台湾跟美国之间不会出现第4公报。另外，有美国媒体报道，有风声讲，咱国甲美国讲，希望甲驻美代表处的名改做是台湾代表处。那也质疑讲，这是美国官方挑工要让这个消息公开。不过，吴钊燮是无安尼认为。这种事情一放话就见光死，有2个解释：第一个是让他见光死，第二个是让他这个案子不可以死。吴钊燮嘛讲，台美贸易投资架构协定 TIFA 目前的进度，已经在讨论双边投资的审查。针对不同的议题，各式各样的，随时都有。目前有没有比较重要的议题？投资审查是那个审查的这个机制要如何来建立？现在咱国甲立陶宛互相设代表处，目前的进度是真顺利。吴钊燮表示，真紧就会甲大家报告。另外，吴钊燮接到捷克，邀请伊月底去访问，目前还阁伫甲捷克这边咧沟通。若是有确定，就会公开来说明。现在几个国民党立委嘛关心咱国驻德国代表谢志伟对国旗相关的言论。要求伊在倒来立法院备询。吴钊燮讲，目前德国内阁当地改组，需要有人踮伫遐处理大细项代志。因那因嘛会继续讨论看用什么款的方式，会当互谢志伟接受各界的探问。记者综合报道。顶礼拜，台湾东洋公司的总经理施俊良甲高层哦，承认讲有来线交易。早起有立委是认为高端公司的股价哦，某一寡无正常的所在，也毋过相关的单位拢只有被动来配合检调的调查。规划中心的董事长陈仁成是回应表示讲，因为检调的要求哦，已经有提供过误解的资料互检调了。顶礼拜调查局大动作，去东洋公司内部调查内线交易了后，查出总经理施俊良等等17个员工涉案。再去几个立委伫立法院财政委员会，即阵高端交易量异常，估计一年起4倍的问题。这个金管会敢若查东洋，煞无查高端。市场的讯息会造成股价异常波动的原因有很多了。那我们根据检调机关的需求，我们做交易分析的资料送检调机关办理。董事长什么时候送的？我们大概前后送了4、5次。最早什么时候？最早应该是去年11月的时候。张明忠表示，高端平常时每一天的交易量才2000多张，不过估计伫5月12，也就是总统府开记者会前一天，交易量煞日头增加到13558张。5月13交易量是增加16108张。对照5月70，敢若有2000多张，显示伫记者会进前，高端的消息都流出去。因那立委罗树宝即阵的时阵表示，甲东洋去年10月份开记者会的时阵来比，11月都去卫福部退回，估计是才转去原点。高端有国家级啦啦队一路护航，金管会算是被动配合检调，感受到政治的压力。12月7号提了一个报告，那里面就有提到，我们把相关资料都移送给贵买的相关资料都移送给贵买，然后相关单位去参考，都有。然后有没有送检调？有没有？贵买当然是送检调。好，是。那高端的事情是你们主动送给检调，还是检调侦查来跟你们要？是哪一个？刚才陈董事长是说，是不是检调向我们要的？对，检调跟我们要。黄天木表示，证券柜台买卖中心对上市规公司拢有监控的机制，嘛拢会配合检调，甲资料送过，并无政治力的介入。记者综合报道。大型车安全事故直接咧发生，立法院交通委员会早起初审通过新增加未来大型车爱加装防假日的装置哦。也毋过有立委就指出讲，109年开始，大型车嘛已经强制爱加装视野辅助的系统哦。也毋过效果是真有限，所以交通部应该要求嘛应该爱个装警告的系统。
车身两边装置有镜头，车内荧幕也会当显示车辆4块位的影像。交通部规定，大型车辆109年起，拢爱强制加装行车视野辅助系统，而且需要定期接受检验，无装饰检车袂通过。相当会当吊扣牌照。不过大车事故有员也听到，刘伟讲行车视野辅助。有员有盲点，要求将防假的装置也纳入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天前，桃园有一位90岁的老翁，他也因为牵脚踏车经过马路的时候，而遭受到大货车的碾毙。所以防卷路装置真的有这样子设置的一个必要。驾驶认为你那个萤幕啊太小，而且都装得很高。就在车身的那个非常上面的部分，他开车他不可能这样一直抬头看上又看下。刘伟认为，目前大车的行车视野辅助系统对防止事故成效也不明，不过已经有真侪司机反映，赛车中爱同时监看荧幕会有难度，加上系统无打动的作用，要求交通部应该爱规划更加有效的过境系统。现在业界已经有普遍存在的这样的系统。大概有8个系统之多，跟我们行车视野辅助我们还有我们的行车记录器我们会整合起来，就8个系统，8合1的系统会整合成一个新的系统。交通部表示，目前当参考国外法规，研究大车安全装置，有咧拍拼要导入过境系统，搁研究要安怎甲国内现行的大车行车视野辅助系统，甲将要入路的防假的装置。同齐整合了后，会阁有明确问题执法进行规范。记者综合报道。2022年北京冬季奥运要伫西奈雅典点圣会咯，也毋过有一支民运人士伫当地赶出抗议北京冬奥的布条，嘛呼吁大家爱做伙来抵制。也毋过抗议才无到10分钟，就有3个人互西奈警察抓起来咯。北京冬奥圣火点火仪式18号要伫希腊的雅典来举行，参加演出的人员当咧做上尾仔的彩排。不二个伫这进前，有一阵民运人士因伫雅典卫城挂抗议冬奥的这个布条大声咧抗议。抗议人士伫广场的鹰架顶展开西装的国旗，还佫有写光复香港时代革命的布条还佫大声咧喊讲。抵制2022北京的冬运，含无自由就无冬奥的口号。This is unfortunately the sad reality of China's grip over Tibet, Hong Kong, East Turkestan, Southern Mongolia, independent Taiwan, and also the rest of the occupied territories. We're calling on a full boycott of the Beijing 2022. 只是讲规场的抗议活动，干那煞咧短10分钟就结束啊！佫有3个人去互希腊警方甲抓去，布条嘛真紧就去保全甲收起来。国际奥会北京冬奥合作委员会主席，也就是前国际委员会萨马兰奇因囝是表示讲，奥运会当互较少年的人来聚集做伙，主要的目的就是讲安尼大家会当来团结。Everybody has the right to is entitled to their ideas, their positions, and their principles. What I have to say is, we cannot comment on those protests. People might agree, people might disagree on a number of things. The Olympics is about trying to unite everybody. 北京是中国伫2008年举办夏季奥运了后，让14年才倒来摕到奥运的主办权，也就是头一个主办夏季甲冬季奥运的城市。不二个人权团体是批评国际奥会的决定，认为中国的人权状况伫这段时间抑佫无改善。公司新闻郑依仁编译。咱来看海地乌道绑票17个外国人，内底有传教士，嘛有传教士的家属。海地人权团体是呼吁这乌道爱赶紧放人。美国国务院嘛加入抢救，强调讲已经有掌握状况哦，也毋过实际上要安怎处理，并无对外来说明。海地首都太祖港有民众听讲有一名传教士被绑票。Li pas bon pour nous, li fait sous nous-mêmes qui fait trafic moto et moun pas prendre la rue, nous pas joindre moun pour voter. Nous avons madame, nous avons petite, nous avons 4-5 petites, nous avons responsable, nous avons foyer.
这任传教士是来自美国俄亥俄州的宗教团体，因所属的教会讲，这个团有16位美国公民，1位加拿大公民，分别是5个查甫、7个查某加5个囡仔。消息来源讲，因是伫咧访问太子港以东30公里的一间孤儿刷了，转来半路，和一个名叫做400毛货罪乌帮绑票。海地当局讲已经开始调查，伫过去几个月400毛货罪。定定伫咧太子港加多明尼加共和国边境附近掠人抢劫，因作案的手法拢是伫咧路边甲车砸落，掠人绑票勒索，赎金是海地人年收入的几落倍。太子港非营利的人权分析加研究中心主任吉恩讲，警方根本无在调对抗这款恶道和帮派组织，势力地盘愈来愈大。今年4月，400毛货座才掠走10个人，其中包括2位法国的天主教神职人员，间关20几天才放人。根据这个中心的统计，敢若今年1月到3月就发生超过600件绑票案，比去年同期231件增加真多。美国国务院讲已经掌握状况，不过无法度讲详细内容。伫海外的美国公民的福利甲安全是美国国务院上悬顶级优先事项。都在东南的海地，今年8月大地震，超过2200人死亡。7月总统摩伊士互人暗杀身亡。规个国家10几年来天灾人祸，国家的经济一直拢正歹，民众的生活正艰苦，治安阁正歹。公司新闻吴伟玲编译。哥伦比亚有一个大毒贩艾斯科巴已经过身28天了，也毋过私人的动物园当初是有4只河马无卖掉，煞生摊真侪后代，这嘛是真伤脑筋哦。有环保团体最近就用药啊，要互这个河马卖个继续生摊咯。后果安怎？咱做伙来了解。哥伦比亚那普勒斯庄园会当讲是河马的小天堂，2000公顷的草原、像那人工湖，也是非洲以外上大的河马族群。不过最近内底80只非洲河马，有24只服用药物制药。Colombia is ideal for them. That's why their numbers have exploded. 哥伦比亚地区环境保护组织已经将11只河马以传统手术节育，不过最近采用含糊药物的飞镖，将药物注入。这种药物对讲的母的河马拢有效。这种制药药物在美国主要是用在野马身上，已经研究70年。不过专家有缘谨慎评估，因为专家根据体型相关研究，建议对河马是注射机，后续发展有缘爱观察。La esterilización es un procedimiento altamente complejo y costoso. Desde Cornales ya lo hemos realizado, pero necesitamos una alta inversión. Con el GONACOM vamos a bajar esa inversión porque no tenemos que anestesiar ni capturar los animales. 这是顶一世纪大毒枭艾斯科巴在新进程的私人庄园，过身了后财产充公，佮改造主题公园。伊在新的时阵引进红河、长安路、斑马、地鼠、河马等稀有野生动物，不过过身了后。所有的动物拢卖互动物园，只有4只河马因为体型大无人要爱。河马虽然防放杀，也毋过生活快活，大规模繁殖，破坏当地生态平衡，也对当地居民造成生活上的威胁。去年就有村民互攻击受伤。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过来新闻，咱来看台东县义谷今年出世的婴仔是无到1300个，全县的人口也是有史以来上少的。县政府表示讲，本地生头一胎补助1万块，明年开始要来补助3万块，第2胎以后生一个各发36000块。卖提供年母到厝里提供照顾服务8点钟的服务，佮有公司里托育费用在平等鼓励生囝的计划。台东县政府统计全县人口数连续9年负成长，去年总人口数是21.5万人，预计今年出生人口数会跌破1300人以下，创历年新低。县府为了鼓励民众生育，佮吸引外地少年人来台东生育，宣布明年元旦起生育补助第1梯为1万调悬到3万，变做全国排名第4县的生育补助县市。另外，第2梯了后，每梯也提悬补助36000，也有小儿专科急诊、幼稚个体服务甲公司托育收费共款等拥挤新服务措施。是准备生第1胎。那如果听到政府有这样子的一个政策的话，当然会想说，那我们近几年可能就是得努力一下。我们希望这些小朋友
最初期0到3岁的时候，我们能够尽全力的用打造一个完整的、安全的环境，让爸爸妈妈们生小孩不必忧虑。其中促成半年来提供8点钟的幼儿教题服务，主要是提供指导新手爸爸妈妈安怎照顾婴儿，加产妇照顾，尤其是和外地到台东就业青年翁仔某，加做因幼儿的上好依靠。即使我们今天8小时服务完了，你如果有其他的任何问题，其实在我们的官赖上面，你都可以提出问题。官府强调，提悬生育补助经费来源是为当年好起来的有善状况来编列。台东县内地上乡去年已经提悬生育补助到6万，明年佫加上官府调悬的生育补助，生第一梯会有9万的补助，可能是全国摕到生育上悬的乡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屏东县旭海观音片自然保留区已经成立10档了。今年屏东县政府有发布一条新的保留区管理要点，要教在地部落同齐来经营管理哦。望讲会当如何了解地方的需要，佮在地人的意见，讨论出上适合部落的发展。旭海观音片自然保留区是真侪介意爬山的人小钱要去的所在，伊的地理范围。一面挖海，一面靠山，景观特殊，生态嘛真丰富。罕见的白色鸟、保育类的台湾山羊，拢捌伫遮出现过。人文历史的方面，出名的阿龙伊古道嘛伫咧保留区的范围内，是真侪原住民族永过生活的所在。屏东县府今年发布旭海观音片自然保留区，甲旭海部落资源共同管理机制要点，要甲部落做伙管理这块区域。这个部落共管其实在台湾还是第一次，由行政单位跟部落跟公所搭起这样的平台。毕竟在保留区里面，我们部落族人的土地，还有100多笔在里面。当然是我们在开发这一块在保留区这一块，希望有更多我们部落族人的参与的空间了。为了尊重在地部落的传统领域甲自主的地位。屏东县府甲部落合作，做伙管理自然保留区，会无定期开会，希望结合更较侪部落的意见，提供保留区上界需要的帮助，兼顾环境、文化甲在地发展。因为坦白说，独立管理我们真的没有那个能量啊，必须要县政府来辅导指导我们的关于有关以后要进出登记、申请登记、进出阿朗伊的这个部分。由我们社区公所跟县政府来一起共同来管理。在地部落希望伫咧无破坏环境的条件之下，发展观光，促进地方的发展。所以县府嘛规划要改善医疗、教育等等的品质，希望甲基础建设准备就绪了后，发展社区生态甲部落的旅游行程，提高旭海地区的观光品质。记者综合报道。台湾高山破坏农作物的问题是真严重哦。林务局今年提悬农民设电网的补助费用哦，补助是对45000块增加到126000块，望减少农民的损失。现在渐渐进入柳丁的采收期，为在云林南来乡的果农经期无去采收柳丁，但在地农民表示，这几年来受到台湾高山的危害农作。虽然部分的果园拢增设电围网，但同款者只有高害农损。你无法管理到地形，伊个地形悬低啊！你若地形若较悬，你伤低都炸袂过啊！啊，所以你用较悬安尼比较安尼较效果较好啦。电棒的伊嘛是入来啊，伊嘛拢有入来，拢有加减有入来食，真是无食到像今年遐严重。你无按电的时阵食啊，足严重，迄落规丛，啊，这规阵怪拢30-40只了。为了帮助农民减少高害损失。林务局今年提高农民甲设电围网的补助费用，原本最高的补助只有45000块，但今年改以农地面积换算主财经费，最高会当领到补助126000块，补助金额提悬将近3倍。是原本金额就是0.2公顷以上可以领到，最多可以领到4万5。现在目前就是农委会有增加补助金额，就是说，如果你面积达2公顷以上，是可以申请到12万6千左右。有差，他们是说有差，因为它电到之后，它比较不会过来。农处表示，阮县内108年申请电围网的补助只有4件，但去年增加到28件。今年农委会阁提悬补助，然后需求的农民拢会当到公所提出申请。马根古整个果农表示，原本高害农损大约3成。然后装电围网后，高害农损大约会当降低2成。记者为您报道。
伊的高头果无稀奇哦，有一款爱心型的是真罕见。南投林爱乡有农民就种出这种爱心型的高头果哦，就是有机的。这过人是拢讲哦，比进口的滋味更较好。这粒高头果看起来甲一般真无相同，那外形是一粒爱心，而且佫重到有300多公克，是一般高头果的2倍以上。其实这是农民廖金池所栽培出的变种。它的砧木是原生猕猴桃，高山的原生猕猴桃，它这个因为会变异嘛，在整个生产过程当中，大概接近3成。廖金池栽培高山高头果已经10多年，因为长期坚持有机生产，产量甲收入拢比袂过传统的生产方式。这几年无意中用老辈留落来高头果树丛，种出无同的高头果变种。那甜度悬，食起来香个绵，是连进口拢食袂到气味。那我是希望能够有一些果树啊，搭配我们的蔬菜出去的时候，让我们的菜能够更丰富。我一开始就是我所有的东西就是用纯有机的方式来管理的。最大的特点就是它的形状非常的特殊，有像是心形的，就是跟我们以往常常见到的是比较椭圆形的，非常的不一样。那消费者的询问度也蛮高的。那未来我们在推广上面呢，也会以这个特色去做行销与宣传。仁爱乡农会长期辅导农民种植高山高头果，今年佫协助市场行销，尤其栽培佫加爱心型的挂表。廖金池的高头果也成做推广的重点，望讲佫会当拍开在地高头果的市场甲知名度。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是鸿海集团科技日，嘛是创办人郭台铭的生日咯。郭台铭使电公司家己开发的电动车来甲大家见面，讲电动车是伊上有意义的生日礼物，嘛宣布讲鸿海要来提供电动车的服务。经济部表示，其中有一款电动巴士，上紧哦，明年就伫高雄为民众来提供服务。使家己开发的马道椅正车影行出来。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伊豆豆行出车外。10月18是伊的生日，伊表示讲，鸿海的电动车，这是伊71岁收到上界有意义的生日礼物。伊正学了家己的电动车，干那开1年的时间就研发成功。产品构思、外形设计、电池设计到操控内装系统到操控系统的整合工程，仅花了1年的时间。伫董事长刘永伟来绍介，鸿海会发表3款的新车，这拢是家己打造的电动车。因合作伙伴如良董事长严丹李莲，嘛坐马道司来入场，表示如良旗下的纳智捷甲中华品牌，也是鸿海头一个开发平台。这也就是正式宣告讲，鸿海会对资通讯下到电动车的领域。行政院副院长沈荣丁嘛咧讲。电动巴士上介紧会伫明年就会当伫高雄来提供服务。那如果通过了我们交通部的这一个审验，明年可能会在高雄跟我们南部的乡亲来见面，来提供服务。沈明丁表示讲，新世代环保电动车和2025零摆摊的目标一致。政府会提供电动车的货物税通减免，交通部嘛针对电动大巴士讨论类似市场的可能性，安尼通互国产的电动巴士有进展的机会，通培养国际市场的竞争力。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国际学生的电动赛车日本站的比赛已经连续2档拢取消了。也毋过，今年成功大海团队嘛设计制作出一台全新的电动赛车，望讲明年疫情转好，就会当去日本参加比赛咯。由成功大学团队开1年的时间，打造2021全新的电动赛车，那车的体重搁较轻。也对大摩打进步到符合电动车趋势的双摩打，佮加入空力套件、参数增益、尾翼等等的设计。实际测试时速对0加到100只要3秒，汽车的画面一出来，也让人感觉惊奇。这次使用的双马达驱动，就是它是2个马达分别控制2个后轮，那可以在可能弯中或者是加速，就是在我们想要的状况下，可以让车子跑得更快这样子。同学们搭自己做的赛车，所以就会觉得很新鲜。受到新冠肺炎的影响，逐年拢会举办的国际学生方程式赛车日本站赛事，已经连续2档拢取消。
也因为安尼，所有学校拢无搁再制作新车。不过成功大学团队克服疫情，毋但伫疫情期间，学生自主就忙找材料，警戒期间也分工点厝设计制作，成做全台唯一伫疫情之下产生的新车。过程虽然真艰苦，不过看到成果，学生嘛拢真有成就感。有另类的成就感吧，就是你平常去玩卡丁车，那只是一般的，可是你这是实际上就是开上自己做的车。把所有的心血、所有的梦想现在一点一滴都落实。对的这一组同学里面，更是身体力行的呈现了所有的价值。成大方程式赛车团队成员大约50位。来自无同的学系，不过分工合作。虽然连续2年未当出国比赛，不过逐年伫车队内学习成长，也真有成就感。未来也会继续打拼，追求更较好的成绩。希望疫情较长好了后，会当参加国际比赛，为国家争取公赢。记者综合报道。今年的10月17日是台湾文化协会成立100周年的纪念日，嘛是台南的国立台湾文学馆成立18年的日子。台文馆嘛规划相关的活动，要带大家来了解过去100年台湾人争取思想自由的过程。伫迄个简单思想就会有罪的年代，台湾的民间艺人并无啥物自主权，即块乡村的自然民谣、思想机，记录咱对禁歌到自由创作的时代。这些歌曲就台湾的诗词歌谣文学，都是代表台湾文化嘛，台湾的精神嘛，那就来听。我的关庆就是要希望大文协的精神会当来继续来传落去。那今仔日阮的活动真多那主要是拢是要纪念文化协会自由、平等、文明这个精神。庆祝文协伫咧100年前成立，2021年10月17，也是国立台湾文学馆满18岁的日子。文学馆专工办音乐会，带民众对民谣、古典音乐到流行歌，回忆这100年来台湾争取思想自由的点点滴滴。到台南市嘛，疫情后。就一个活动，就想讲来行行看卖。因为我刚好在那边看那个现代舞的演出，你就觉得这100周年的活动办得蛮有趣的。对下晡到下暗，文学馆外口也有文化市集、现代舞相关的表演，希望招众人斗阵来感受这100年来的文艺感动。记者阿明金、曾海文台南报道。咱来看台湾做织布的老师柯纯美今年文化部嘛，家己来做灵感国宝，伊坚持用上传统的织法，上最近嘛出册，要来甲大家分享台湾做的织布文化。整理一条一条的线，是台湾传统织布重要的一步。古早人搁特别编一首歌。只要会晓唱歌，就毋惊袂记你安怎照步来织布。即马若唱歌、若织布的这位女士，就是屏东来自织布的工艺师卢美阳巴索克柯纯美。伊今年互文化部列作是灵感国宝，即马搁整理部落的织布的技术甲图文，出版做册。40多种的那个织纹，是把台湾族讲的故事。是表现在织纹上的字。今天出了这一本书，它真的把这个排湾族的织布文化，还有古谣还有相关的这一些，它整个用口述把它记录下来。来自古老部落的柯纯美是怎么弄，也就是台湾传统织布这项重要技术的保存者。伊毋但坚持使用地基来织布，佮出版做册，内底有教众人传统织布的基本知识，佮记录40种织布的方法。用族语写出名词，用中文甲详细的动作图来解说。透过传统织布的教学，也通理解台湾丰富的文化故事甲部落的规则。我是希望可以看的做依据来学习、来传承，从书里面就可以织出我们传统的织纹。柯纯美也时常开课程，亲身教课，推动台湾传统织布的技术。伊也望透过这寡课程和出册，让大家对台湾的文化更加了解。记者综合报道。下晡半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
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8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0度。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0度。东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8度。华岛地区上低22度，上悬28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